臣犯贤，假死欺君，罪无可恕，死不足惜。你要给朕一个交代，收敛锋芒，从头再来。范闲能明白吗？看不惯的事儿，就想着管到底。这就是我们的小范大人。 来了，好久不见。发现我这辈子除了想要混吃等死、富贵平安之外，还真是有一些必须用我来做的事情。